各位弟兄姊妹，主内平安。各位弟兄姐妹，主内平安。我是林山坤，牧师师母的门徒。我是林山坤，是牧师师母的门徒。我旁边那位是曾创业，我们叫他王子，是我和许静的门徒。我旁边这位叫曾创业，是我跟许静的门徒。大家好，我叫曾创业。大家好，我叫曾创业。教会通常叫我王子。教会通常叫我王子。是山坤许静族系的门徒。是山坤许静的门徒。从前我都是一个自卑不愿意听的人。从前我都是一个自卑不愿意听的人。中学的时候成绩不好，入了特别班。中学的时候成绩不好，入了特别班。而静妈就是我们的班主任。而静妈就是我的班主任。认识了之后，有一次她叫了一辆旅游巴车我们去北角码头参加崇拜。认识之后有一次，她叫了这个旅游巴车我们去北角码头参加崇拜。之后有人为我先知祷告。之后有人为我先知祷告。当时她一路喊一路跟我讲嘢。当时她一路哭一路跟我说。内容我不记得，内容我不记得，但很安慰我的心，但很安慰我的心。我当时就跟着去信，决志信耶稣。当时我就跟他决志信耶稣。而叶王子这个名字都是他为我改的，而叶王子也都是他为我改的。那时应该是中四，当时应该是中四。我开始投入教会的生活，开始投入教会的生活。在六一一小组过了一段很快乐的时间，在六一小组过了一段很快乐的时光。那时候很积极参与教会的活动，那时候很积极参与教会的活动。以斯帖记足球事工暑假 camp 精兵计划，以斯帖记足球事工暑假 camp 精兵计划。但因为读不到书，但因为读不了书，我上班，我就工作，我就开始断断续续的教会生活，我就断断续续开始教会生活。到后期我直接离开了教会，到后期直接离开了教会。我用紧世界的价值观去生活，我用世界的价值观去生活。最紧要揾钱，最重要是找钱。当时我储了第一桶金，当时我储到第一桶金，但我信错了伦敦金，但我错信了伦敦基金。当然系被人呃晒啦，当然被别人给骗了。我的信念是人不死咩都可以重新嚟过，我的信念就是人不死什么都可以重新来过。为了第二桶金，为了第二桶金。我跟人去了澳洲，我就跟人去了澳洲，做厨师、做农场、做黑工，做厨师、做农场、做黑工，当中有血有汗，日晒雨淋，当中有血有汗，日晒雨淋，甚至有死亡的经历，甚至有死亡的经历。但我要感恩，但是我要感恩，神保存我的生命，神保存我的生命。在这一年半中，前组长和组员都不断叫我回来教会，在一年半中，这个组长跟组员都不断叫我回来教会，但我不肯听。但我不肯听，我继续选择世界的道路。我继续选择世界的道路。后来签证到期了。后来签证到期。2016年的5月。2016年的5月，我翻到嚟香港，就回到香港。我重新投入教会的生活。我重新投入教会的生活。人虽然翻咗嚟，人虽然回来，但个价值观冇变过。但是我的价值观没有变过。一开始翻到嚟，其实我好唔习惯。一开始回来，其实我很不习惯。重新投入好辛苦。重新投入非常的辛苦。我以前的同伴啦，我以前的同伴，贤仔啊、刘明啊、子森、成老、乐仔，贤仔、刘明、子森、成老、乐仔，有结婚、有拍拖、有服侍神嘅，有结婚、有谈恋爱、有服侍神的，有买楼、有做老板嘅，有买房子、做老板的。我见佢哋个个都好成功，我见他们每一个都很成功，我又开始自卑，我又开始自卑。呢种后悔嘅感觉我形容唔到，这种后悔的感觉我形容不了。当中最难过系心入面。最难过的是心里面会有对自己的控诉，会有对自己的控诉。比较之下，我觉得自己好失败。比较之下，我觉得自己很失败。我成日会谂，如果冇离开，我常常会想，如果我没有离开，我而家会变成点啊？我现在会变成怎么样呢？之后经贤仔介绍，经过贤仔介绍，我认识咗坤爸，我认识山坤爸。我记得佢最特别嘅地方系用爱心说诚实话。我记得他最特别的地方就是用爱心说诚实话。第一次见面就开始对我生命说话。第一次见面就开始对我的生命说话。其实他当时讲啲嘢好难听。其实他当时说的话很难听。但静落嚟细味下，我知道系真理嚟嘅。但静下来想一想，其实是真理来的。他想我生命得到真嘅改变同翻转。他希望我的生命得到真的改变跟翻转。最特别系小组意象系。最特别的是小组的意向是忘记背后努力向前，忘记背后努力向前，向着标杆直跑，向着标杆直跑。和我想在教会重新开始的理念不谋而合，跟我想在教会重新开始的理念不谋而合。所以我觉得这个组长是神安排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个组长是神安排的。多谢。
当然我一开始都不愿意听啦。当然我一开始我也不愿意听，所以我成日走路嘅。所以我成天都逃跑。嗰时候为咗钱啦、啊，去做地盘。当时我为了钱去做地盘。坤爸叫我转工。坤爸叫我转工。但我学历低，冇咩好选择。但是我学历低，没有什么好的选择。听完就算啦。听完就算了。当时我做紧地盘外墙嘅水喉工作。当时我做地盘外墙的这个水管的工作。我成日都唔扣安全带。我成天都不扣安全带。我觉得做嘢最紧要快。我觉得做事情最重要就是要快。慢就会被人炒鱿。慢了就会被人家炒了。但嗰日好特别。但是那天很特别。有个声音提醒我今日要扣。有个声音提醒我今天要扣。我就扣啦。我就扣了。十分钟之后个盆冧咗落嚟。十分钟之后那个盆就倒坍塌了。个脑唔系一片空白噶，那个脑不是一片空白的，真系有走马灯，真的有走马灯，有好多回忆出现咗，有很多的回忆出现了，我吊住咗喺度，我吊在那里，我惊俾人炒，我怕被人家炒鱿鱼，我唔敢打俾我老细，我也不敢打给老板，我亦都唔敢揾人帮，我也不敢找人帮忙，吊住嗰阵我开始谂，吊的时候我就开始想，有钱啊，要有钱，但我冇咗条命，但我没有那条命，唔值得，都不值得，可能我一早听组长嘅话咧。可能我一早听组长的话，转工就冇呢件事发生。转工就没有这件事情发生了。感恩我觉得是神让呢件事发生。感恩我觉得是神让这件事情发生。又一次保存我的生命。又一次保存我的生命。冇断手断脚。没有断手断脚。亦都因为呢件事。也因为这件事。我向顺服踏出一小步。我向顺服踏出一小步。我转咗一份稳定嘅工作。我转了一份稳定的工作。我开始。听组长的话读书增值自己，我开始听组长的话增值读书增值自己。之后组长亦都用西门彼得的故事，之后组长也用西门彼得的故事鼓励我要起来，鼓励我要起来，牧养来回应主的爱，牧养来回应主的爱。在坤巴和静妈的牧养之下，在坤巴跟静妈的牧养之下，我开始积极面对人生过去，我开始积极面对人生的过去。过去的事是令我成长，过去的事情令自己成长，不要抓住这旧事，但是不要抓住过去，旧事要冲走，人要向前行，旧事要冲走，人要向前行。虽然我开始牧养，虽然我开始牧养，但我的眼光都是跟随世界，但我的眼光仍然跟随世界。第二桶金又满了，第二桶金又满了，我又身痕了，我又手痒了。我和朋友开了个 WhatsApp group， 我跟朋友开了一个 WhatsApp group， 估下估下咁猜一下身碟，成件事好顺利啊！成件事很顺利。买股票嘅过程，买股票的这个过程当中，基本上日日都升，基本上每天都升。到有一日我升到做咗百万富翁咯，到有一天我做百万富翁了，但系维持咗一日就，但只维持一天，个大市又开始跌啦。大市又开始跌了，最后同归零冇乜分别，最后跟归零没有什么分别。嗰一刻我问神系咪玩嘢？那一刻我就问神是不是跟我开玩笑。祝福在哪里？祝福在哪里？我又牧养又神土，我牧养，我又牧养又成道，做完了，什么都做了。你还想我怎么样？你还想要我怎么样？那时候我只想一了百了，那时候我只想一了百了，跳下来算了，跳下去算了，我不想再重新来过，我不想再重新来过。好累啊，好贵啊，好累啊，真的很累，好想离开，很想离开。但我经历这几年的牧养，我的灵和人都长大了。但是经过这几年的牧养，我的灵跟我的人都已经长大了。死是解决不到问题，死是不能解决问题的，只会留下更多问题，只会留下更多问题。逃走都解决不到问题，逃走也解决不了问题，要面对才可以解决问题，要面对才可以解决问题。我就求问神可以怎么做，我就求问神可以怎么做。神跟我说，神跟我说，你要追求永恒的东西，你要追求永恒的，而不是地上被重铸的金银，而不是地上被重铸的金银。我问什么是永恒，我就问什么是永恒。神的回应是神的国，神的回应是神的国。神给了个比喻，我神给我了一个比喻，我年年都说减肥，我年年都说减肥，但都是口说，但都只有口嘴巴说。不如今次真的减肥，不如这次真的减肥。就好像我常常说跟神，就好像我说常常要跟神，但没跟到，但没有跟到。不如今次彻底地去跟，不如这一次彻底的跟。所以除了牧养之外，所以除了牧养之外，我去了少虫帮手啦，我去了少虫帮忙，有时都会去青虫帮手，有时候都会去青虫帮忙。当然其实当中有很多哈碌嘢，虽然其中有很多出糗的事情。多谢你哋包底，谢谢你们包底。由嗰日开始，由那天开始，我决定有咩风浪都捉紧神。我决定用什么风浪都抓紧神，唔走，不走，或者十年后一起睇下会变成点，或者十年后一起看一下会变成怎么样。
我记得，我记得七年前阿王子过嚟我小组。七年前叶王子来到我的小组。嗰时我仲未案例。那时候我还没有案例。嗰时佢系好世界。那时候他很世界。搵工，找工作。放工就打机。收了下了班就打机，跟住就变咗肥仔，接着就变成肥仔。最搞笑咧，佢每个星期六咧都翻大陆相睇。最夸张就是去每个星期就去大陆相亲。系啊，但系我鼓励佢要进修。但我鼓励他要进修，要转工，要转工，因为嗰度啲文化唔好，因为那里的文化不好。仲要鼓励佢多啲上教会嘅装备课程。我鼓励他要多一些上教会的装备课程。仲要多啲教会服侍，而且要多一点教会服侍。咁佢慢慢就转变，他就慢慢转变。而家唔同啦，完全。现在完全不同了。而家佢收工就系做运动。现在他下班就做运动。以前肥仔变咗。你看现在多么的和多变。感谢主，感谢主，我哋将一切荣耀都归俾我天上。我们将一切荣耀都归给天上的父。